百合是大家都很熟悉的一味药，食两用的药物，具有养阴润肺止咳、清心安神的功效，多用于肺阴虚的咳嗽，或是痰中带血，或是热病引起的心烦、失眠、多梦。润肺止咳，百合鲜品含黏益质，具有润燥清热作用，中医用之治疗肺燥或肺热咳嗽等症常能奏效，所以百合非常适宜秋季食用低血压。百合中含有的大量的矿物元素，其中以钾元素最多，钾元素能够有效维持心脏功能，参与身体的新陈代谢，降低中老年人中风的危险，另外还能够帮助扩张外周血管，有效帮助降血压。赞是一种鼓励，分享可帮助有需要的人。小勇初级所在的所有资讯，只供参考之用，给如有相关问题，请向相关专业人士求助。share 给你朋友知道，最重要订阅我系小勇，你就可以知道更多有用资讯。